后来继续来到高雄，进前才一个啉酒开车的共弄到要过大路的一家口啊死的人，甲人妈妈共弄死。啊，昨深夜，伫个仁武区又搁发生啉酒开车的事故。一个21岁少年呢，看到警方咧临检心虚，加速度来绕跑，啊，为着要闪这个机车，逆向冲弄到一台轿车甲机车，刷落来，搁去弄到分两打，刷落搁去弄断人徛家驾驶的钢线，这个驾驶全无出来，啊，骑士的脚骨嘛断去。啊，就一直咧宣导讲，啉酒就唔通爱开车，拢讲袂听。所以高雄的警方针对着啉酒开车，加强来处理。第一天就开出着罚单43张。半暝在点外，一台白色轿车弄去人店面，甲门口的三角架弄甲啊那洗车的驾驶佫是啉酒洗车。事故现场的驾驶钢线互弄断，规个拢是驾驶味。消防人员唔敢放放放，继续转水降低浓度。几啊间店家扫着风台尾，路边的空棒东倒西歪，车壳的零件落伫咧涂骹，车头规个摸落去，互附近的民众拢惊一条。动一下啊！哦。比较弄来弄到auto外来啊，弄死就对了。打袂住啊！21岁姓王的少年仔，伫咧昨暝伫武仁区看到警察伫咧调查，心喜想要加速驶走，为着闪机车，先颠倒向弄到一台车含一个骑车的人，佮弄到边的槟榔塔含店家，互驾驶走出来，骑车的人脚嘛断去，店员嘛受伤。自小客因酒驾心虚，发现我们的警主一直尾随在后，加速驶离，酒测值超过标准值。啉酒洗车的事件愈来愈多，警察伫咧头一天就开43张啉酒洗车的罚单，就算有伫咧抓，算嘛是有人无伫咧守法令，专案以公共危险罪，甲伊送法办。